是听的主，将着同样的福气对天相赐互咱。咱即时同齐做伙来祈祷。首先，咱为着今仔日咱的敬拜，同齐伫主的面前来感谢，因为伊赏赐互咱健康平安，所以咱会通来到伫伊的殿中来献上敬拜、乐乐甲感谢。咱也为着咱今仔日所有的福祉来感谢，因为上帝拣选咱。所以，咱才会通伫上帝恩典疼痛当中，甲上帝三角同行。咱所以感谢伫主的面前。也为着今仔日圣安圣教会就是咱开拓的教会，咱伫主的面前来祈祷。因为今仔日呢要同齐做伙出门去，所以来参加大义堂的礼拜。愿上帝赐福，互今仔日的行程伫伊的照顾内底，会通兄弟姊妹集体彼此相听相沟通。建立伫基督内底集体三听的生活，互上帝赐福伫今仔日所有的行程，也赐福伫所有咱圣安圣教会遮的兄弟姊妹，互每一个人会通更较侪来经历人脉上帝的丰盛甲疼痛。咱着为着遮个代志，同齐做伙开声来祈祷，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你是阮的主，是阮的上帝。哦，公义的主，阮的上帝。你赐恩，你怜悯，伫你所赐福的日子，阮经过的时刻，满有上帝你所赏赐一切美好的平安。你是主，是耶和华，伫人的国当中来掌权。我的主，我的上帝，我要感谢你，为你所赏赐互阮活命的恩典，一直到今仔日，阮也会当伫主你的内面来活着。阮的爸，我要感谢你。因为你的慈爱永远长存，所以阮会通伫主的内面来徛起。爸上帝，阮也特别要感谢你，赐阮伫所开拓圣安圣教会。亲爱的天父上帝，万军的耶和华，公义的主，你无照阮的过犯待阮，就是互耶稣基督来承担阮一切的苦楚。荣耀的主啊！怜悯阮，使阮甲阮同在，互阮会通听调你，互阮伫你的信息的应允内面。你既然为阮来起了头，你也的确要亲自使阮引带阮的将来。荣耀的主，荣耀的上帝，公义的爸，你伫阮当中施行救恩。也要为着南区所有服侍者兄弟姊妹，为着南区所有的百姓来仰望耶和华上帝你的疼痛，愿荣光归予你，愿你成就一切关系你名荣光的代志。愿将着今仔日这个时刻，恭敬恳求亲爱的圣神伫阮当中来运行，引带阮，互阮会通照主的心意来敬拜。用心灵伫真理内底，甲主相同行，互阮过一个敬拜的人生，活命荣光的人生。感谢天父上帝的听，愿一切颂赞、乐荣光归予你，愿你的荣光显明伫阮当中，互兄弟姊妹更较深伫礼拜当中来经历主上帝你的同在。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什么人？放一样吗？谢谢。兄弟平安，来，甲只手倒去，兄弟讲，真欢喜，清早看到你。感谢主，上帝疼痛，我们会当三个组织伫上帝院所内面来同心敬拜阿拉主。消息报告：第一，今仔日下午3点，伫三明区信教会古营信教会南部教区秋季大会，敬请为教区事工伫上帝恩典中进行祈祷。第二，自今年11月初5到明年3月31日止。
每个礼拜日上午9:20到下午2点半左右，本会借出地下室予会理团契，就是聋哑人团契使用。迄时阵，聋哑会理团契会按教会后门来出入。感谢兄姐伫主内听甲接纳。第三，11月16礼拜三暗时7点，以书贴宁静的风暴危机的突破，圣诞福音节伫台南文化中心演出。本会原本线定祈祷会，改为参加聆听这个福音节，敬请兄姐留意时间，尽量较早出门。第四，11月18礼拜五暗时7点半，城市祭坛伫救主堂举行，请兄姐有留时间参加，一同为城市守望祈祷。第五，11月20暗时7点半，孟德尔孙启伊利亚伫台南文化中心演出，敬邀兄姐同来领赏，欢迎到招待桌取票入场。第六，11月27礼拜日要举行年度即时改选，请各位兄姐姊妹守望大道，求主兴起同工，同心侍奉主的教会，候选名单各伫教会公告栏，敬请参阅。若错无答起哩，或者是列漏的，请通知教会牧师或者是地管执事来更正。第七，教会2022年圣诞特别聚会表，报伫迄个周报第6页，请兄姐自行参阅。欢迎邀请亲友参加，并且为各样聚会祈祷守望。第八，2月25圣诞主日将举行洗礼式，愿意接受洗礼者，请向牧师报名。有补充报告，谢谢。咱这时，那请敬拜团。搁再一届伫主的内面，甲各位兄弟姊妹请安，上帝平安，甲咱三角同在。咱是耶和华上帝所竞选的百姓，也是借着基督来成做上帝的囝儿。也因为伊的疼痛，所以咱会当成做君尊的祭司。伊是信实的上帝，伊是看顾世间人的主，是以便以声的主。每一日甲咱三角同在，咱三角做伙起立同齐来吟唱这诗歌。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来敬拜你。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讨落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讨落你名字。耶和华，你只大着受大恶了，你的大无法称度。对一代到一代，讨落你大作为，可用你大权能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讨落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讨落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讨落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讨落你名字。耶和华，你这大着受大恶了，你的大无法测度。对一代到一代，讨落你大作为，可用你大权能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讨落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
何华你是大，耶和华你是大，着受大恶了，你的大无法测度。对一代到一代，学了你大作为，保养你大权能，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咱这是三甲做伙开声来感谢来祈祷，为着你的家庭所得到上帝的看顾，为着你的身体健康，为着你的将来有上帝恩赐，咱同齐开声来宣告，宣告你所期待迄个景象，你所期待迄个款式，会通伫你的生活内底显明出来。同齐开声来祈祷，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荣耀主，阮的上帝，我们感谢你。哦，你是迄一位照顾世间人的主上帝，你的名号做耶和华，守约施乐慈爱。愿奉主耶稣基督名，为着安乐圣教会来祈祷，伫主的厅内底来显明上帝你的救恩。公义的主啊，因为你甲你的百姓同在，因为你的能力，因为你的祝福，要显明伫你的百姓当中。荣耀的主啊！救恩的主上帝，公义的主上帝，感谢你无照阮的罪恶款待阮，乃是要引带阮，互阮会通行伫被上帝你荣耀的道路，公义正直的道路。照你所吩咐阮的讲，阮就行公义、饶人民、存谦卑的心，甲被上帝三甲同行。你就要亲自按照听你的人来显现，因为你是公义信实的上帝。你的慈爱存到万世代，哈利路亚！将荣光归于你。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耶和华你之大，着受大恶了，你的大无法测度。对一代到一代，学了你大作为，保养你大权能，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耶和华你是大，耶和华你之大，着受大恶了，你的大无法测度。对一代到一代，学了你大作为，保养你大权能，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耶和华你之大，耶和华你之大，着受大恶了，你的大无法测度。对一代到一代，学了你大作为，保养你大权能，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称颂你，我要永永远远，我要永永远远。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因为伊死了恩典，纪念伊的约，伊的慈爱信息永远无改变。世界无论安怎样啊动荡，耶和华上帝永远伫全地掌权。
耶和华，我的上帝，我的王，我的心要活靠你，靠靠你的人拢免惊吓，听候你的人拢得胜。愿你受尊重，愿归主天。你的荣耀冠过全地，你统管万有，你列邦，万国万民拢敬拜你。你是独一奇妙的上帝，你的手万事拢会。心要坚定，我嘴要歌颂，耶和华上帝掌权。主耶和华，我的上帝，我的王，我的心要活靠你，倒靠你的人拢免惊吓。靠你的人拢得胜，愿你受尊重，愿归主天，你的荣耀冠过全地，你统管万有，你列邦，万国万民拢敬拜你。手万事拢会，我心要坚定，我嘴要歌颂，耶和华上帝掌权。咱请兄弟来，主耶和华，我的上帝，我的王，我的心要活靠你。靠你的人拢得胜，愿你受尊重，愿归主天，你的荣耀冠过全地，你统管万有，你列邦，万国万民拢敬拜你，这声来，你。独一奇妙的上帝，你的手万事拢会，我心要坚定，我嘴要歌颂，耶和华上帝掌权，请姊妹来，主耶和华，我的上帝，我的王。心要活靠你，倒靠你的人拢免惊吓，听候你的人拢得胜。这声来，愿你受尊重，冠过主天，你的荣耀冠过全地。万有你列邦，万国万民拢敬拜你。你是独一奇妙的上帝，你的手万事拢会，我心要坚定，我嘴要歌颂。上帝将你是独一，你是独一奇妙的上帝，你的手万事拢会，我心要
掌权。耶和华虽然伫至高的所在，却是斟酌观看世间所有微小、卑微、一切伊所做的百姓。人伫苦难当中，伊会感觉毋捌撒开，伊犹原紧紧看着你，要予你施恩，要照顾你，要引带你行伫义的路。主有一项代志，阮向你恳求，互阮这世人踮伫你的殿中求问，互你来引带，互你的日子就是你赐予阮的日子。伫其中，因为你的引带，阮的脚步就行伫公义、正直、公平、圣洁的内面。我要踮你殿中，拍落敬拜请下，所生你恩典，述说你的慈爱，述说你的荣光，敬拜到永远，耶稣。用
望你的听叹你的声音，我的主来临，耶稣。敬拜称谢。全能的主上帝，愿徛起伫你的殿中，是因为你极大的怜悯甲慈爱，用你极大的疼压砍伫阮的心上，所以魔鬼撒旦恶势力袂当侵扰阮，袂当伫阮的心上发挥动作甲路用。因为基督的宝血压砍伫阮的心上，阮就有10分的平安。你是主，耶和华上帝，公义正直、公平的上帝。为阮罪的缘故，你替阮付出迄个公义的代价，互耶稣基督担阮所有的罪，阮无去再受刑。阮是伫基督的内面，成做新的人、新的开始、新的活命、新的祝福甲平安。阿门。主啊，将一切上赞而乐、荣光归予你。愿你伫阮的心上成就你一切美好的恩典甲疼痛，赐阮伫阮的内面，保守看顾阮，引带阮行伫义的路。当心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三个做伙来上读新的诫命，请你着真心、真性、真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诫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根头。我用新的诫命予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阿免，请兄弟请坐。咱这是三个做伙来上读启应文第46篇，我来请兄弟来用，
好的部分，咱三甲同心来上读。清起心肝的人有福气，哀痛的人有福气，温柔的人有福气。因为要承受土地，腰较无义的人有福气，因为因要记巴族，怜悯人的人有福气，因为因要望民顺，清心的人有福气，因为因要看起上帝，互人和睦的人有福气，因为因要称做上帝囝儿，为义受困毒的人有福气。因为天国是因的。人若因为我来辱骂恁、困毒恁、捏造逐样歹话诽谤恁，恁就有福了。应当欢喜快乐，因为恁伫天顶的赏赐是大的。阿免。愿上帝赐恩伫伊的百姓，既若听并遵行伊话语的人，的确要对上帝得到大大的恩典。咱这是掀开周报的第4面。周报第4面，咱们来看用语书。请各位兄弟来听，我来读。耶和华的话临到比土尼的囝用语。老年人啊，着听我的话；各中徛起的百姓，恁着暗耳来听。伫恁的日子，或者是恁列祖的日子，敢捌有安尼的代志吗？恁爱将这的代志传互囝，孙传互后代。正堂村落的蜂虫来食，蜂虫村落的蓝仔来食，蓝仔村落的马蚱来食。有一堆蜂虫，又搁强盛又搁无数，侵犯我的地。伊的喙齿若狮的喙齿，大牙若亲像狮母的大牙。伊毁害我的葡萄树，剥了无花果树的皮，剥尽来放杀，互枝条流白。数节甲殿节对耶和华的殿中来断绝，侍奉耶和华的祭司拢悲哀。事后这段啊，恁爱哀嚎，侍奉我上帝啊，恁爱起来，披上抹布过暝。因为数节甲殿节对恁上帝殿中断绝了，哀哉！耶和华的日子临近了，这个日子亲像毁灭对全能者来到。耶和华伫伊军旅的面前来发声，伊的队伍甚大，成就伊名的是强盛者。因为耶和华的日子大而可畏，谁会当担当会起呢？耶和华讲。虽然是安尼，恁应当禁止哀哭悲哀，一心归向我。恁爱贴立心肠，毋是贴立衫裤，归向耶和华恁的上帝，因为伊有恩典有怜悯，无紧紧受气，有丰盛的慈爱，并且后悔无讲所讲的灾。恁爱伫锡安扫角分定禁止的日子宣告严肃会，耶和华就为家己的地发热心，怜悯伊的百姓。耶和华应允伊的百姓讲：我要赐予恁五谷新酒，甲油，予恁饱足。我也无搁再予恁受到列国的羞辱。我找发到恁中间的大军队，就是蜂虫、蓝仔、马蚱、剪虫，遐年间所食的，我要补行予恁。了后，我要将我的灵灌压，既若有血气的，恁的儿女要讲预言，恁的老年人要做异梦。少年人要见异象，伫遐日子，我要将我的灵灌压伫我的奴仆甲侍女。真济人伫断定国，因为耶和华的日子临近断定国，耶和华却要做伊百姓的避难所，做以色列人的帮站。咱搁再一届三甲仔头来祈祷。至圣的君王，阮伫即时。恭敬伫你面前，亲像当日文武百官伫风潮当中，领受皇帝的圣旨同款。求你帮助阮，互阮有敬虔的心。求主借着基督的宝血洗净阮，互阮诚侪圣洁，所以阮会当伫至圣公义的主面前得以徛在。
愿你的话搁再一届提醒阮，养饲阮的灵魂，互阮灵魂、身体拢通用行。圣灵啊，恳求亲自对阮每一个人讲话，就是用阮的灵魂来讲话。同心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顶礼拜咱有讲到俄巴底亚按照百姓所讲的话，俄巴底亚伫迄个年代内底，毋是一个真受欢迎的先知，因为伫国家还未灭绝的时阵，伊就讲百姓啊，恁若无要反悔，若无要离开所行的歹，耶和华上帝的确会毁灭恁。虽然伊毁灭以东，以东因为伊欺负恁，但是上帝讲，上帝伊既然有能力审判以东，遐欺负恁的人，因做歹，上帝会该处罚以色列啦。恁若做歹，上帝敢无甲你处罚吗？所以，上帝是公义的上帝。今仔日基督的信仰上过头济，互人强调上帝的慈爱。直到真济时阵，上帝的公义无受显明出来。总是咱若是看新旧约，包括耶稣基督来到伫新约的世代，伊伫当中虽然有讲上帝是疼，但是上帝的疼是建立伫公义顶面。有的时阵，咱会讲一句话叫做“上帝无条件的疼”。其实，咱会了解这句话，就是讲上帝足疼咱。但是，咱的确也爱知影，上帝的疼毋是无条件。上帝的疼是透过伊家己的独生囝，互钉伫十字架，迄是条件。人要接受上帝的疼，人要会当得到上帝的疼，有条件。就是咱爱相信上帝，相信上帝，毋是干那相信上帝。相信上帝是相信伊所讲的每一句话。安尼，迄就是咱对上帝的相信。所以，先知约珥伫俄巴底亚经过的10年了后，百姓敢有离开所行的歹？10年哦。已经经过10年啊，百姓有离开所行的歹无？无。上帝搁再宽限因有10年的时间，但是因并无离开所行的歹，所以上帝搁再一届差遣另外一个先知或者约珥，伊就甲伊讲：约珥啊，你去甲百姓讲，我过去怎样审判以东，今仔日我的审判也会临到恁遮的人。就是老人，就是所有各种徛起的百姓。约珥特别伫这个时阵对着因讲：老人啊，得听我的话。是安怎讲老人？因为已经经过10年啊。10年前的时阵，上帝差遣俄巴底亚来甲因讲，但是10年过了后，因抑阁无悔改。所以上帝伫迄个所在甲伊讲：你去甲因讲。就是这所讲的话是，其实是过去的时阵安怎已经有讲过啊。恁对少年即马已经又搁老啊，但是恁的生活并无改变，所以上帝伫迄个时阵，佮差遣约珥来甲因讲，上帝的审判一定会到。约珥书内底。讲到3大的部分，第一就是风潮的灾害，第二就是主的日子的临近，第三就是全顶国的服侍，全顶国的判断。头先的时阵，伊伫这个所在会看到，伫遮呢讲到一项代志，讲恁列祖的日子，敢有遮个代志，恁爱将着遮个代志，家记起来，家想起来，家传互因的囝，互恁的囝囝孙孙。所以伫这当中，约珥对着百姓讲。这个代志的发生绝对毋是偶然，风潮就是咱讲的草莓啊。咱的草莓啊，伫迄当中，其实以色列人当中无应该有草莓遐大群啊。
伫咱台湾，咱也真少看到草蜢哦，安尼规大群。草蜢来到伫当中的时阵啊，伊伫遐呢会飞过，但是伫迄项代志内底，上帝亲自按着百姓来讲，恁家看，恁着观看，恁着爱会记哩，这代志到底是怎样发生的？你知影草蜢？我看过迄个报告的时阵，之前咱嘛有讲过，草蜢来到当中的时阵，因过去哈，你知影一粒高丽菜哈，一粒高丽菜，咱遮的草蜢拢细细只尔，但是伫非洲迄个所在的草蜢啊，是差不多大到吼，比咱这个种子吼更较大，差不多咱的种子的1倍啊，1.5倍，比咱的中菜更较大，非常的大只。那么咧，伫这当中呢，圣经讲到一个代志吼，非洲有草蜢，但是伫中东无应该有遐济草蜢。但是伫一时代内底，照迄个时阵的历史的记载讲，迄个时阵，约尼的时代内底发生一届草蜢的大潮灾，迄个灾害临到。所以你甲看非伫迄当中所应该是伫非洲发生的代志，但是走来甲中亚，所以约尼伊真清楚这样代志，讲这是上帝所做的。你看一个所在，圣经讲，你家看，恁爱将着这代志家记落来，记啥物话？记讲啊，这个煎糖食出的草蜢来食，草蜢食出的蓝来食，蓝食出的马茶过来食。一粒差不多5斤的这个高丽菜，若是有10只草蜢伫其中来食的时阵啊，差不多30秒左右啊，食甲青了了。食甲拢总无，敢若剩迄个头，戴伫涂骹迄个头。草莓飞过的所在啊，伫遐呢，甚至圣经讲啥？讲迄个无花果树的皮啊，伊拢家食去。就是你看过，一时得飞过啊，草莓啊，伫非洲所发生的草莓啊，因伫当中啊，有的时阵飞过的时阵，啥物物件拢总无剩。你根本看去的时阵吼，无看甲有任何倒一项是青色的。因为拢互草蜢啊食了了，伫以色列的境内毋捌发生过即个代志，但是即马发生啊！所以上帝伫当中透过伊来甲因讲，透过先知约尼来甲因讲，讲恁爱孝念即个代志，爱甲即个代志甲伊记起来，传互恁的子子孙孙。所以伫遮个所在啊，发生即个代志了。伊伫遮呢呼吁百姓，上帝已经做遮个代志啊，所以恁着爱悔改。若无悔改，安尼上帝审判的日子就马上会来。上帝审判的日子伫遮个所在，伊一听讲啊，到伫第60讲有一对风虫啊，但是啊，伫迄个所在讲啥？原文是写面，就是有一群的百姓国民会亲像风虫来。亲像草蜢啊来共款，上帝伫迄个时阵甲约尼讲，你去甲百姓讲有一队军队。如果你若会当转去的时阵，若是看迄个图片啊，会当看到，就是伫迄个时阵啊，巴比伦要来毁灭以色列国，来进攻以色列国的时阵，因的军队，因的马，因迄个面啊，甲风虫的面。马的面甲风虫的面其实真相像，所以呢，上帝伫迄个所在讲，风虫草蜢是一个代表，但是将来的时阵，伊会搁再一届顶头演。恁若无赶紧悔改，伫遐上帝讲，我的审判会到。但是若是真心悔改呢，上帝讲，我的救恩会临到。所以伫后壁迄个所在讲，伫遐呢讲到伫。二章迄个所在讲啊，我会设法伫迄当中会将着新的祝福来赏赐互恁，并且互恁搁再一届复兴起来。迄个复兴内底包括上帝要将着伊的圣灵，将着伊的恩典加添伫所有遮的百姓，无分年龄大到细，拢总会领受上帝的救恩。人若伫迄个日子求告耶和华上帝，耶和华上帝会亲自赏赐恩典互伊。
这爱人做出决定来。人若无伫其中做出决定来，安尼伊的日子继续行伫恶，行伫上帝所无欢喜的代志内底，安尼百姓就会受到毁灭。咱看这当中，同齐对遮来思考几样代志。第一，耶和华的日子风潮的发生，在草蜢发生的时阵，因来到伫遮的。伫这个时代，当发生这草蜢的时阵，草蜢这个灾害的时阵，所有物件食甲空。但是谁会发生这个代志呢？伫约珥的时代，有一个代志是互上帝非常无欢喜的。迄个无欢喜到一个程度，上帝亲自出手来做代志。咱若是查考约珥服侍的年代，差不多是列王记下。列王记下内底有一项代志，当伊登基的时阵，什么人登基？亚哈谢。亚哈谢登基的时阵，年22岁，伊伫耶路撒冷做王1年。伊的母亲叫做阿塔利亚，是以色列王暗利的孙仔。亚哈谢的母亲阿塔利亚，伊看到家己的囝死了，就起来剿灭王室。但约兰王的查某囝亚哈谢的小妹。约示巴将亚哈谢的囝约阿斯对迄个受台王子当中偷出来，甲伊甲伊的年母拢藏伫个房间内底，闪避亚他利亚免得受台。这个代志有啥物关系呢？咱会记得讲代志，耶和华上帝捌甲大鼻王立约。耶和华上帝甲大鼻王讲：你若遵行我的话语，我的确就无互你的囝儿孙断绝坐伫我的王位顶。但是呢，伫这个时阵，我要请你注意的，这个人或者亚他利亚，伊是以色列王暗利的孙仔。以色列王买手，伊伫这当中含另外一个王南边王，或者亚哈王，各位记得无？亚哈王就是迄个带亚西别了后，泰斯拿撇抢夺葡萄园迄个王，伊的太太就是亚西别。那么亚西别生了一个查某囝，就是叫做亚他利亚。所以伫这个所在遮，伊的母亲亚他利亚就是遮的。所以你会通看见对着这个暗利，而且个所在有讲有无？以色列王暗利的孙仔，所以就是亚西别生了这个亚他利亚。亚西别是泰斯南国先知以利亚的，要伫迄个所在对杀伊的，但是以利亚伫迄个所在，互上帝特别伸手解救。所以虽然亚西别想要杀死以利亚，但是上帝伸手救伊。总是来到伊的囝的时阵，这个亚他利亚看到伊的囝死去，伊就家己起来。伊就是这个亚西别的查某囝，伊要伫迄个所在将着南国这边上帝大笔为因所留的这个种族内底，要甲伊灭绝，互上帝的约来断去，互上帝的约无法度继续延续。但是上帝差遣了一个人。就是这个约示巴将到亚哈谢的囝约阿斯对迄个受台王子当中甲伊抢救出来，互伊的年母拢藏伫伊的房间内底，闪避亚他利亚。安尼，上帝保守了大笔王朝的命脉，伊的命脉伫迄个所在受存留落来。你会通看伫历史内底，即款的代志定发生。
咱讲这做了逆天的代志，人和上帝约来挑战，人要对抗上帝。伊讲我比你搁较高，亲爱兄弟姊妹，这款的代志是非常危险的代志。人过去的时阵，定讲人一定会赢过天，赢到即摆的时阵，联合国在开会的时阵讲到一项代志，即摆一寡送养的国家往着中国、往着美国，要来讨物件，讨啥物？讨气候变化的赔偿金，因为这两个国家大量开发，所以互地球的暖化愈来愈紧。所以，在送养的国家，因伫这个所在提出一个赔偿案，联合国你来替我主张啊！当然，联合国无一定我都替伊主张。总是我要讲的一项代志，就是讲，伫今仔日这个世代内底，人讲我一定会赢过天，但是含联合国同齐都会当提出一个声明，讲今仔日咱的世代，才得行向地狱火烧的日子。亲爱兄弟姊妹，这是事实。你看过去的时阵，咱若细汉的时阵，即马11月天啊，咱大个人嘛安那，无穿热袜嘛，拢穿长衫啊。即马11月份的时阵，还搁咧吹冷气呢。你会当了解，人敢有法度真正赢过天？当人抵挡上帝的旨意的时阵，伊的日子敢若会较艰苦，袂较好过。所以，伫这当中，阿塔利亚要将着上帝甲大笔的约，甲伊毁害的时阵，上帝亲自出手，伫迄当中，将着约阿斯对着受害的王子当中，甲伊抢救出来。这个代志，阿塔利亚伫当中要来毁灭王朝。毁灭上帝甲大笔所立的约，这个代志哦，上帝真艰苦心，因为伫迄个时代内底，含祭司都无阻挡这个代志，或者是讲因也无法度阻挡，所以上帝心肝艰苦到一个地步，讲恁无人为着这个代志出来征战，上帝的心肝是艰苦的，所以。恁既然若是挖靠经济来挖，上帝讲，我就甲恁的经济毁灭掉，互恁知影金钱毋是恁绝对的挖靠。就亲像上帝过去所讲，人挖地毋是靠着食物，毋是靠着经济，毋是靠着牧师，人所挖着是靠着上帝口中所出一切的话。人必须要甲上帝对齐。伊的活命才会有真正意义甲祝福。伊讲，迄个日子是大个通行的日子，风虫草木所有表的警告，讲到时恁的啥物拢总无，就亲像迄头前第一章迄个所在所写，含树皮都食甲清气了了，所以无有任何物件留落来。上帝讲，对着这些选民讲，恁唔通伫迄个所在讲，阮有上帝甲阮做伙，上帝甲咱做伙，上帝甲咱做伙，咱搁较是爱谨慎，咱搁较是爱伫主的面前用心来过生活。咱若真正相信上帝甲咱做伙，就爱定会记哩，上帝的眼目咧看。了无人，你做啥物代志，上帝拢咧甲你看。以色列的百姓因有一个想法，就是讲我今仔日是上帝的选民啊，上帝特别疼阮啊，所以上帝既然疼阮、照顾阮，阮若是会当的时阵，上介好是啥？阮就是来
住伫迄个礼拜堂的边啊。所以迄个时代真侪好野人拢住伫倒，住伫耶路撒冷。靠近耶路撒冷来住，是安怎？因为真侪好野人拢同齐做伙去住伫耶路撒冷呢？因为耶路撒冷有上帝的圣殿，我只要住伫上帝圣殿的边啊，哦，妥当啊啦！上帝圣殿哪有可能去互毁灭去？但是咱会记，当所罗门王献圣殿的时阵，所罗门起礼拜堂起了做献堂礼拜的时阵，上帝就甲伊讲。这地的百姓，若是无顺从我的话，离开我的道路去行歹，就是奉我的名所起的圣殿，我嘛无顾惜，我一定甲伊引导。了人对遐行过的时阵，因就讲：哎呦，好啊，这个生命的殿会互引导去。了边的人就讲，是因为伊的百姓无顺探因的神的话语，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要甲顺时用互伊着，毋是礼拜堂有偌大间，是礼拜堂内底的人有偌听上帝的话，迄才是真正得到福气甲稳定上介基本的原因。若要比庙大间的，若要比礼拜堂大间的，外口你去会去，咱看你有法度含富公山比无？但是咱会知影，就是耶稣基督来到世间的时阵，就甲咱讲，上帝是灵，所以敬拜伊的爱用诚实伫真理内底来敬拜伊，照上帝的方法来敬拜伊。唔通讲阮礼拜堂起介大间，唔通讲阮迄教会外口迄62条拢我寄付的，无路用。上帝讲，人若无行公义，无怜悯，无遵行上帝话，莫讲62条，就是600几条啊，上帝拢甲伊引导，因为迄是对上帝一个侮辱。敬拜上帝，真正的敬拜。就是顺探上帝话，行公义、熬怜悯，伫上帝面前谦卑。伊安怎讲，咱就怎样做。若无，就是选民嘛会受审判。就是基督徒的名字，也会对活命册顶甲伊抹掉去。咱来非常斟酌这样代志，甚至圣经内底启示录，圣经上界落尾世界的大结局，迄本册启示录，耶稣基督就搁再一届按着老约翰甲伊讲，你也甲伊记落来，只有遐得胜的。我才无将因的名字对活命册顶当中抹掉。咱在听话的时阵，爱听会清楚。只有遐得胜的，我才无将因的名字对活命册顶抹掉。安尼，即句的意思是啥？若无得胜的咧，就一定会抹掉嘛？敢有听我的意思？咱若咧听吼，听我拜三进前，拢会伫安乐仙教会。即句话意思是啥？拜四以后可能就无啊，听我的意思无？所以咱会当了解迄个圣经内底伊后壁某一部分来讲，迄个稳重的意义到底是啥？所以。以色列人想讲，我住伫礼拜堂的边啊，上帝一定会照顾伊的礼拜堂。上帝讲无，你若无听我的话，就是伫即当中，我嘛甲礼拜堂甲引导啦。所以咱会知影，今仔日
有诶时阵，咱伫其中检测会想，我信上帝遮尔久啊，我嘛做牧师啊呢。讲到即句话是真恐怖。古早诶时阵啊，我听到即句话，即马想起来是愈想愈有可能啊。讲地狱乌噜噜啊，关诶就是执事长了甲牧师啊，愈想就愈艰苦啊。亲爱兄弟姊妹，咱的确着爱真斟酌这项代志。总是上帝有对咱发出邀请，伊伫这个所在讲，咱的确着爱斟酌看。咱怎样来分辨这是对上帝对咱的提醒呢？咱怎样分辨这是天然的灾害呢？毋是对上帝来的审判呢？或者是这是上帝对咱的警戒？1984年的时阵，英国有一间叫做约克大礼拜堂。这个礼拜堂伫迄一天啊，忽然间着火。迄时啊，着火的时阵是真奇怪，因为有一蕊云安尼细细蕊啊尔。了后伫迄个空中伫约克的礼拜堂顶悬，伫遐踅真久啊。忽然间迄蕊云怎对迄蕊云当中拍一个雷公死那落来，了就击中约克这个大礼拜堂。当时礼拜堂才拄啊整修过，安装上盖好的烟雾器，就是迄个风水的消防设施会当自动会喷水迄啊。结果所有遮的防火这个装备啦拢总互死那，互雷公甲伊卡下去。要去礼拜堂的遮个诗班的人员看到迄个死那，因无听到雷声，但是敢若看到迄个死那对空中闪一个死那闪电落来。了，大卫包森牧师伊讲伊伫迄个时阵有去找迄个气象图。了，遐气象局的人员其中16个真惊呀，讲这一定是上帝做的，因为因毋捌看过遮尔奇怪的现象啊。那有人可能讲，迄云也无偌大，也无听到雷公声，就敢若看到一个死那怎死落来，别位也无去讲到，拄好讲到礼拜堂的顶悬，是安怎会安尼？这是约克礼拜堂，伊迄阵着火的时阵，你也看即间礼拜堂伫英国非常的有名。了，因这教会兄弟姊妹讲上帝咧审判教会是有影是上帝咧审判教会，但是是毋是也是上帝的怜悯呢？真有可能，因为这样代志伫迄个所在，当因伫咧讲。了，大卫包森牧师对这项代志，伊的判断是讲，无毋对，这是上帝的审判，因为因伫迄个时阵做了一个代志，接受了一个甲英国圣公会的真理无合的牧师。迄项代志其实是伫勉强当中通过的，所以咱要注意。上帝审判甲怜悯，这是918。咱台湾玉里迄个所在的地动，这是迄个规条路、规条桥拢总断去，你会通看甲非常的清楚。规个路、规个拢总断去，含车也无法度经过。这是学校伫个所在。完全倒去，了，还有其他的一寡灾情，我无互你看足济。总是咱聊聊来斟酌看，918的大地动内底，火车离开伊的轨道，20名乘客伫迄个所在受接送到伫东里的活动中心。轮天大桥
断去，总是无人死亡。高寮大桥断去，3个人跋落去，救援也有成功。中山路2段135号厝倒去，有4个人伫内底受拔条的，有受伤的，总是落尾拢总有救出来。好倒去，无甲半个人受伤，因为迄一天是礼拜日。918地动拢共1个人死，142个人受伤。伫咱即当中来看即个代志的时阵，这是上帝的审判，无毋对。但是是毋是上帝的怜悯？我相信，我更加是相信这是上帝的怜悯。即使上帝若互地动发生伫拜一，你看好爱死几个人？亲爱兄弟姊妹，咱会当对着这代志内底去看到上帝的救赎也无？今仔日气象专家对咱提出这样代志。台湾现主时，距离顶一摆的大地动内底，也阁有4大位的所在，爱非常的斟酌。其中有一个是啥？咱嘉南地区，六甲是咱台南的六甲哈，梅山就是嘉义的梅山，所以也阁有一个，咱阁有一个，你看梅山。六甲新化，来甲咱身边的兄弟姊妹讲，恭喜哦，台南市。恁所毋敢恭喜哈。咱爱非常的斟酌这样代志。亲爱兄弟姊妹，伫这当中，咱是甲这个资料。甲伊当作是一个资料，也是咱听到这话的时阵，咱开始有一寡的批判。上帝对咱提醒，趁着今仔日，也阁有今仔日，在咱的顶头显明无会。古早人讲一句话：善有善报，恶有恶果。毋是毋报，时间未到。这毋是指着个人，对圣经来讲，这更较是指着国家。上帝如果若爱审判遐欺负以色列人的人，但是以色列人家己做歹，上帝若无甲因审判，安尼上帝就毋是公平的上帝。来到新约的时代嘛是安尼啊。保罗对咱提醒讲，虽然耶稣基督做咱的救主，但是咱敢会当因为救恩，所以咱就随在咱犯罪？毋是。有的时阵，咱对着上帝的话语来聆听的时阵，咱会感觉讲啊，上帝啊，求你赦免我。犹太人啊，我有一届去这个以色列西墙啊，西平面迄个西墙迄个所在，迄个所在哦，我真正有看到人吼，伊个祈祷哦，伊安尼穿咧哦，安尼跪伫迄个所在祈祷，迄身躯哦穿个丝啊的哦，祈祷到一个程度，靠到一个程度，伊衫吼外衫怎拆开。迄衫拆开，啊！伫哭，迄哭到密码叫呢。但是上帝讲啥？圣经伫今仔日咱这个所在，耶和华上帝讲啥？第13节讲：恁爱拆裂恁的心肠，毋是拆裂恁的衫裤。真正会艰苦，真正会痛疼，是白白心肠的苦楚，咱是继续咧困。你知影？最近美国有4个团体，美国有4个团体，因伫咧祈祷当中的时阵上帝详时甲因讲，
甲因讲哦，恁即世的团，因即世的团体吼，无定做伙。但是伫因祈祷啊的时阵啊，上帝甲因讲，恁爱去台湾、去台南为台湾祈祷。所以因着，比如讲我啦、江惠兄啦、月华姐啦、甲曾德姐，阮就是敢若练唱的时阵，也是相声的时阵，较会做伙嘛。但是当阮咧祈祷的时阵哦，我有一个感动，江惠兄嘛有一个感动，月华姐嘛有一个感动，曾德姐嘛有一个感动。啊，阮就彼此互相敲电话讲，江惠兄，我最近有一个感动。啊，江惠兄讲有，我嘛有一个感动。啊，你是啥物感动？啊，无咱来问月华姐看卖。月华姐就敲电话予曾德姐讲，曾德姐，我最近的时阵有一个感动，讲爱去台湾、台南为台湾祈祷呢。伊讲嘿啊，我嘛是有这个感动，所以因就飞来啊。伫拜六的时阵，就是昨因飞来台湾，了后因要伫台湾这个土地为着台湾祈祷。我甲各位讲这个代志，是咧讲啥？咱台湾人吼，足奇妙的啦，咱足勇敢。咱也袂烦恼讲吼，台湾海峡迄边面的会拍过来无啊？全世界吼拢知影，毋是会拍袂拍啦，是当时要拍安尼啦，你知影？全世界人拢安尼想啦，但是咱台湾人吼，老神猜猜，也知，无要紧啊，继续搁过生活安尼啊。全世界人拢知，但是咱个性也无啥物感觉安尼啊。古早阮细汉读册的时阵哦，有一课哦，叫放羊的孩子啦，顾羊的囡仔啦，顾羊的囡仔吼，就安尼吼，伫山顶吼安尼顾羊啊嘛，就足无聊啊，就干那顾羊啊伫遐食草啊，伊就介意咯，安尼无聊，伊就怎吼走去迄山坎边啊，讲哦，野狼来啊，野狼来啊，哦，山骹遐哦，大龙徛咧顾羊啊，要来抢顾羊。顾这羊啊，甲羊啊顾好，我听到野狼来啊，野狼来，好，大家拢撞起来。啊，了的时阵哦，迄顾羊啊，就讲，因为够好呆呢，我讲话恁来相信。哦，但是哦，佮第二届的时阵哦，就佮来，哦，野狼来，野狼来啊！哇，遐人佮撞起来，哈，安尼教一届佮教袂乖，恁佮咧听，哦，实在是啊，我佮第三届佮来，野狼来，野狼来啊！啊，莫插伊啊，迄咧滚生笑，结果啊。羊啊，拢总无去啊！我有诶时阵咧想，咱是毋是吼，怎啊袂记节啊？袂记节，咱爱为台湾守望，爱为咱所徛起诶土地祈祷。另外一部分是咱诶囝儿孙，因有活伫上帝真理内底啊无？就是咱相信上帝伫圣经讲所有的预言拢会实现，但咱确实无啥物时间，也无愿意为安尼做预备。这是约翰牧师这一届伫线顶的聚会内底所讲的一句话。如果上帝所讲的预言拢总会应验，但咱捌为着这个预言做啥物款准备也无？我有一个好朋友，伊参加即个聚会内底，伊讲：咱相信上帝所讲的预言会实现，但是身为基督徒，咱知影也相信，咱今仔日的日子已经伫末世，但是咱总是掠做讲末世的战争是上帝和魔鬼的战争，哦，这是世鬼的，就是完结篇就对啊啦。但是阮这个牧师朋友啊，樊汝川牧师啊，伊伫个所在啊，讲一个代志，伊讲咱爱会记，来咱同齐做伙来读这段的经文来。我想上帝甲咱亲像使徒明明列伫幕后，亲像定死罪受犯。因为阮正做一台戏，互世间人甲天使观看。咱爱会记，确实，这个世界的
落尾大结局，伊是一个征战上界重要的日子。但是，请会记哩，毋是咱坐伫台顶咧看棒球上落尾的比赛，请咱爱会记哩，伫迄个大决赛当中，你甲我拢总是球员啊，拢是拍球的人啊。咱毋是坐伫观众席遐个所在，哦，廖立生加油！毋是，请会记哩，啥物人咧征战？是你是我。来，甲咱身边的兄弟姊妹讲，你就是战士，甲伊讲。所以一定爱为着这个代志来认真。今仔日上帝对咱发出悔改的邀请。如果人若离开罪恶，归向上帝，圣经伫这个所在讲，你该看讲第15节讲，恁若是伫锡安扫甲分定禁止的日子，宣告严肃会，耶和华就为家己的地发热心，怜悯伊的百姓，应允伊的百姓讲：我会搁再赏赐五谷新酒，甲油，互恁饱足。我也无搁互恁受列国的见笑。我找我到恁当中去的大军队，拢总遮的风筒、南啊、马扎、煎糖，伫遐日子所遮，上帝讲啥？我会保佑互恁。你看上帝对咱有偌大的疼痛？咱伫罪恶当中所失去的，但咱愿意离开罪，归向上帝。上帝会甲咱伫罪恶当中所失去的，安怎样保佑咱呢？这是偌大的恩典，并且伊的名字会安怎记伫活命册顶？伊会重新进入上帝约。但是人若继续活伫罪恶当中，伊这世人所拥有的，不但是过去失去的无去，就是现此时的安怎继续无去，因为伊活伫罪恶当中，并且伊的名字会受撤销，伊伫上帝约内底无权、无分、无纪念。上帝的确会照着你的回应来报答你，并且伊渴望你会当进入伊为着你所有备所有一切的祝福。甲咱身边兄弟姊妹讲，上帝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甲伊讲，所以上帝伊甲咱教示，毋是要甲咱讲互死。上帝甲咱教示，是望咱会当进入伫伊的照顾、伫伊的祝福、伫伊的恩典内底，迄才是上帝教示咱的目的。咱今仔日若是会当真正翻头倒转来跟对上帝，你的人生绝对会无同款。你袂搁伫迄个所在哀哭，你的日子会当有一个新的开始。对上帝所讲的话相信，照着伊所讲的去行，你的经济会改变。你的生活会改变，你的活命、你的个性、你的品行，拢会改变。因为人尊敬上帝话，上帝话就伫伊内面会发动迄个能力，用你对着所有的百姓讲，当迄个日子，恁会有一个新的开始。上帝要将同样的丰富加添予恁。怎样的丰富？伫迄个丰富内底，你家看，伊讲，我会互恁一个新的恩典，圣神的管压伫查甫甲查某的，每一个年龄层的，毋是每一个人，但是是愿意顺坦的人，伊就会当得到圣灵的管压，愿意超出上帝圣神的甲伊做伙，掉头会出现。昨做日仔的时阵，该是打顶礼拜几的时阵，好，大人拢伫咧，迄就是讲阴暗，大人拢咧照月娘啦。
过600年以后，你才会敢看到一届啦。是啊，迄个掉头会出现了啊，日甲月会改变，救赎会临到。虽然咱即马无一定真好，甚至真歹，但是咱会当甲上帝呼求讲主啊，求你施恩怜悯帮助我毋望会当离开罪恶。礼拜5阴暗的时阵，阮去参加小马伊的见证会。伊这个人过去的时阵无恶不作，但是当伊翻头倒转来敲找上帝的时阵，上帝用到伊奇妙恩典，一步一步引带伊。一直到伊40几岁，要50岁，伊结婚了。了，因伫迄个所在做了3摆的试管婴儿，总是拢无法度。尾就小马甲因太太讲：“亲爱，好毋好？咱同心倒转来敲找上帝，甲上帝讲咱实在的情形，因为活命的源头是对上帝所来。”所以因翁仔某当心向着上帝恳求。因今仔日有一个囡仔已經4歲外。親愛兄弟姊妹，救贖的臨到，上帝今仔日咧呼召你，咧邀請你離開咱的拍算，互咱的拍算會當和上帝的計劃相合，安尼咱的日子，咱的人生會行佇平安穩當內底，迄就是你活命內底上水的陽光。當主的日子降臨的時刻，咱就無地夠驚嚇。你所有的苦情，過去所受一切委屈，上帝會佇斷定國替你做主。做歹的人會受永遠的苦刑，行佇公義正直的人，雖然暫時得受愁苦，但是佇斷定國上帝對你講：你這又個忠心又個善良，我的囝兒，進來享受天父上帝對你的疼痛甲照顧。耶和華的日子，上帝講迄個日子是大閣通可怕的日子。佇歷史的定義內底，每一個人攏會受審判。但是佇上帝的疼痛內底，佇迄個斷定國的日子是一定會來到。安尼，咱今仔日既然已經知影，咱是佇末世上落尾的這一段。上帝也對你提出救恩的邀請，上帝也對你提出離開罪惡道路的邀請。咱若願意，咱會通對上帝講：上帝啊，我佇這，我願意離開所行的歹，進入你的恩賜，進入你的救恩。我願意認捌你。願意誠濟你的後生查某囝，求你牽我的手，行人生的道路，通互我佇上帝你的面前，得你所想事，應允逐樣屬靈的福氣、恩典甲疼痛。咱三甲額頭來祈禱，賜平安的上帝，你甲阮三甲同在。保守恩賜阮，佇你的看顧內面，你將你的話語賞賜予阮，然後阮會通對你的話語
来领受活命的平安甲福气。天父，阮仰望你，伫一切所行的事上，继续驾驶阮，也互阮的灵魂精英起来，醒悟过来，通对你的话语是有感觉的，互阮受你的感动引带，会通行伫永远活的路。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毋知有新来兄弟姊妹无？咱今仔日吼特别感谢上帝的恩典甲疼痛吼，咱开拓点这个圣安圣教会吼圣凡传道吼今仔日要带着这圣安圣教会兄弟姊妹，同齐做伙出去有一段一日的时间的这个游览佚佗吼。哎，咱请长安圣教会所有这同工徛起来好无？兄弟姊妹拢徛起来好无吼？咱甲因拍波来，甲因感谢吼，谢谢。好，请坐，谢谢。愿上帝祝福互因心灵一切拢平安并且伫当中会通享受上帝所赏赐具体三天这一天特别稳定的日子。这是咱三甲做伙同齐来奉献，每一家的奉献拢是伫主的听内底对上帝的回应。咱一定爱会记，奉献是出自对上帝的听。上帝看重是咱的内心。你会记得有一届一个囡仔，伫美国因的奉献是逐礼拜拢用盘伫迄个所在安尼收奉献，人就甲奉献放伫个盘顶。了，其中有一个善者的囡仔伊去到伫个当中，当伫遐的时阵伊无钱通好奉献，所以呢，伊就甲迄人讲你敢会当甲迄奉献盘放伫涂骹？迄人讲哪有人咧奉献盘放伫涂骹？伊讲拜托你甲伊放伫涂骹啦。买手的时阵迄人就怎讲？怎真正甲迄盘放伫涂骹？迄阵是迄个囡仔有黄金搬袂起来怎放伫涂骹？毋是，尾下迄个囡仔怎甲家己怎徛去迄个奉献盘顶悬啦讲你是要讲斗歹啊？伊讲无因为我都无啥通好奉献，我只有将着我家己奉献互上帝。所以迄个囡仔尊敬上帝的话，听叹上帝的话。以后的时阵伊伫学校内底成做一个真好的模范生，最后伊成做一个牧师，到世界各角落来见证上帝。亲爱兄弟姊妹，奉献是咱的内心对上帝听的回应。咱会亏力上帝知影，毋是出伫勉强，是出伫信心甲疼痛对上帝的回应。唯愿咱会当伫这个奉献的事上，同齐来经历上帝对咱的照顾。咱三甲做伙起立来吟唱这首诗歌，同齐来奉献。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敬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耶和华你只大着受大。一代学了你大作为，保养你大权能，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敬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
和华日子大着受大恶了，你的大无法测度，对一代到迄代，恶了你大作为，保养你大权能直到万世代。我的上帝，我的王，我要尊重你，我要永永远远学了你名字。愿迄一位受辱失落之外的爸上帝，亲自照着伊信息的应允来引带你，因为圣神伫你心中的感动，互你真知影伊。认捌伊、经历伊、享受伊，愿你的日子伫上帝面前得恩带，愿你的家庭伫上帝恩典内面得照顾，愿你手中所做一切的工，尽拢善良，互上帝圣灵徛起伫你心中，引带你、祝福你、照顾你。直到将来基督降临的日子，伫伊的面前，对伊得到救恩甲称赞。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阿门。阿门。请坐，今日咱第一堂礼拜就到这，上帝祝福大家平安。